很有爱呢。神经病有什么小怪癖吗？这个。年纪最小，但是呼噜最大。对。打呼噜还好，就是讲梦话这样。讲梦话。有个人讲了1个小时梦话，我就不说了。连续讲了1个。所以那1个小时的内容是。保密，这个不能说。对。他说梦话的大概是什么方向？我也听不懂，他是。他会夹着普通话，夹着字，夹上好像是火星语，然后这样子讲。妈妈对他叫的最多，叫最多。一去没有，他一去他就妈妈，睡觉叫妈妈。没有，是偶尔。所以妈妈应该一直在打喷嚏吧？你说打呼噜声比较像什么？就是感觉你躺在火车上。躺在火车轨道上，这有点严重。打到地都在震吗？没有，是保密的，震动。